我们两个人的话可能听的就是壮游大舅是什么歌不知道哦，适合我们俩的歌是我们一起闯吗哎呀，不用解，又不开门。这还有什么？嗯，很恩爱。小脸蛋。你好像完美的没有缺点，我可以死。这话听着又好像那个嘲讽，但是确实，我有什么可嘲讽你的呢？我脸比你脸大，长得也比你丑，身材还一般。你这么完美，我只能在梦里才能和你这种人拍戏。要帮我躲一步，这是我的台词。你帮我躲一步。你这，那个扣上吗？是吧？那你说应该是那种经历。为什么一边弹琴？好的，快开门。拿牙咬一下，是吧？聊哥一哥，非得。你想是让我摔你怀里做梦？我可是有男朋友的人。男朋友的人。